全球股市震荡剧烈，让市场格外的小心。2019全球的经济展望，有财经专家分析，明年共有六大风险，除了贸易战之外，更要小心欧债问题、中国经济成长下滑。还有专家预测，美国对中共的强硬态度不会转变，3个月后贸易战会再启动。美洲贸易战停火90天，明年更将进入全球景气扩张末期。台新投顾总经理李振宇指出，2019年全球景气有六大风险，其中80%几率中国经济成长下滑，70%欧洲债务重启，油价供需反转，价格下跌，更研判贸易战将边打边谈，步入新冷战局面。那我们觉得明年最大的几个议题是欧洲的债务问题，意大利、中国的债务问题都会起来，所以我们觉得。那美中关系呢，还是边打边谈，就是一个贸易冷战的格局哦。那全球股市呢，回调风险非常高。我们觉得美债殖利率明年第二季有机会看到2%。美中贸易战让中国经济问题浮现。国际清算银行报告，中国的债务占 GDP 比重达到259%，2022年可能上升到 GDP 的327%。欧洲债务问题，意大利将有爆发可能性。至于美国贸易谈判由莱特海泽主导，对中共更加鹰派下，贸易战还会持续。我相信美国对中国的战略，他老早就已经决定了，在这个90天以后啊，他说开出了条件呢、啊，我相信中国能够答应的不多，因为智慧财产权要不要要让步啊，这些都是让中国感到困难的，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，美国可能在90天之后正式。要跟中国摊牌，贸易战成为长期态势。不过，也有金融业者认为市场不用过度悲观，除了明年景气有上修可能，尤其看好台湾在贸易战下受惠转单效应。5G 类股、车用电子、手机应用等族群将有好表现。国内三大投顾业者对台股做出预测，低点落在8200至9500点之间，高点则可能上看11500点。那从过去的经验来看，费德升息进入尾声的时候，资金会重返新兴市场，所以我想台股就会。跟着受惠，所以明年有一波资金重返新兴市场的资金行情，所以我们对明年台股的看法相对是比全市场都要来的乐观。全球经济走向市场看法不一，台湾在新兴市场中或将有亮眼表现，也端看官方民间如何因应国际新局。记者电视胡宗汉、沈伟彤，台湾台北报道。